回顾杨坚能快速夺得天下，一方面有历史的偶然，周武帝挂了，周宣帝也挂了，剩下一个小屁孩即位，主少国疑，杨坚得国于孤儿寡母之手相对容易。而要说历史的必然，就是民族融合的兴起与汉人力量的抬头。西晋末年五胡乱华，匈奴人刘渊建立政权，中国北方一直处于少数民族统治之下。后来北魏孝文帝推行汉化改革，少数的鲜卑人想统治啊，不可能忽视汉人的力量，因此西魏时期就模仿周礼建立六官制度，试图赢得关中汉人的认可。所以当官兵民多是汉人，希望脱离异族统治，而让一个有鲜卑身份胡人又能够认可的汉人当皇帝，就有了时代正当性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汉庭聊隋唐。上期说到杨坚被赵王邀请吃饭，结果是个鸿门宴，隋纵袁纵进来保护杨坚。赵王知道一个人打不过，我还有埋伏啊，就装作要呕吐，要去后院叫人，结果正要离开座位就被袁纵给压了下来，又要起身又被压住。连续三次赵王一个大男人被连续压着，肯定心里害怕极了。赵王只好说，哎，我要去吐啊，你的你不让我走是咋回事啊，不然你去给我拿水来。这是想要支开袁纵，但袁纵根本不听。双方僵持不下的时候，滕王来了。杨坚到门口迎接袁纵，立刻凑到杨坚的耳边说悄悄话，哎，状况不对啊，咱们马上走。结果杨坚竟然犯傻了，我看没事啊，他没兵没马能对我做啥呢？这下袁纵可疯了，老板啊，人家肯定是要害你啊，你待在这里是要让我明年给你烧纸钱啊。袁纵紧张的要死啊，无奈杨坚像得了老人痴呆症啊，觉得哎，继续好吃好喝没关系，回到座位准备继续吃饭。此刻袁纵听到了屋后有铠甲相撞的声音，糟糕，是不是伏兵要出来了？马上就挡到了杨坚和赵王中间，说丞相家里真的有事，不能再待了。二话不说把杨坚绑住往外闯。赵王啊，事出突然，一下子呆住了，再想要追逐却被袁纵这个大胖子给挡住了。杨坚先跑，袁纵留下来拖时间，哎，赵王别急着追丞相，不然我跟你喝也行啊，或者我们可以同诗词歌赋聊到人生哲学啊。赵王看杨坚都跑远了，才恨恨的叫袁纵滚。史书记载恨到双手摩擦都出血了。第二天杨坚下诏，赵王越王想谋反害我，于是大杀北周，宗室诛王。好了，这个故事在史记里记载的活灵活现，但是疑点太多了，槽点太多了。首先赵王想暗杀，来个摔杯为号，让士兵冲进来不就好了吗？怎么会要自己装吐跑到后院才能叫兵呢？难道赵王家里没有杯子吗？不然直接在饭菜里下毒，或者杨坚一进门就干掉不就好了吗？第二，杨坚也太愚蠢了，这是蠢到脑干都没有啊！赵王那么不对劲，你随众都提醒你要走了，你还坚决要把饭菜吃完，这比陈时中拍公厕偷窥影片不觉得有问题还要蠢。这么蠢的人怎么可能当上皇帝？所以比较大的可能是欲加之罪何患无辞，是自导自演的苦肉计，为干掉宗室找个正当性。那杨坚当上辅政大臣后，北周一些老臣内心不服，尤其在外拥有兵权的一些老臣起来反抗杨坚，但最后都被杨坚一一消灭。总的来说，辅政大臣只花了10个月的时间便强迫北周境地让位给他。西元581年是杨坚人生的高光时刻，登基称帝。当然当皇帝前总要有些套路要走，就像母猪戴胸罩，一套又一套。第一，天降祥瑞。西元580年下半年，各地开始献上苍鸟、白雀、庆云一大堆的吉兆。第二，臣民劝进，有些老臣纷纷上书，哎呀，这天下还是要您来救啊，就连淡水阿嬷都看不下去，你一定要出来。就连专门负责观测天象的术士也都说了，我看一闪一闪亮晶晶的小星星，某年某月某日正是改朝换代的好日子啊。好吧，既然老天都这么说了，我杨坚也不得不当皇帝了。那第三就是禅让大戏，杨坚派人把禅位诏书写一下，
北周晋帝，你就盖个章，准备禅让吧，走个流程。杨坚接受北周的传国印玺，正式称帝咯。杨坚本来是隋国公，因此新王朝就叫隋，但因为有个错字边似乎不吉利，于是去掉错而称隋。杨坚成为隋朝的开国皇帝，史称隋文帝，年号为开皇。开皇还是佛教和道教名词，不仅希望佛道庇佑，也争取佛道教徒支持。回顾杨坚能快速夺得天下，一方面有历史的偶然，周武帝挂了，周宣帝也挂了，剩下一个小屁孩即位，朱少伯夷。杨坚得国于孤儿寡母之手相对容易。为什么你要欺负孤儿寡母？因为不是孤儿寡母我欺负不了啊。而要说历史的必然，就是民族融合的兴起与汉人力量的抬头。西晋末年五胡乱华，匈奴人刘渊建立政权，中国北方一直处于少数民族统治之下。后来北魏孝文帝推行汉化改革，少数的鲜卑人想统治，不可能忽视汉人的力量，因此西魏时期就模仿周礼建立六官制度，试图赢得关中汉人的认可。北周更大力汉化，汉人可以参军，官服都改成汉服。而周宣帝为了要打击鲜卑元老重臣，更是重用一些汉人的小官，所以当官兵民多是汉人，希望脱离异族统治，而让一个有鲜卑身份胡人又能够认可的汉人当皇帝，就有了时代正当性。因此杨坚可说是民族融合的产物，所以合久必分，分久必合，指的不仅仅是政权，更是民族和文化。历经了数百年的交流与融合，才能为未来伟大的盛世奠下基础，所以融合真伟大。杨坚融合了汉魏南北朝以来的种种制度，开创了几项牛掰的创举。第一，三省六部制，内史省负责起草诏令，门下省负责审核诏令，都相当于立法机关，尚书省则负责执行，相当于行政机关。六部就是行政院或者国务院下的各部会，表示有了基本的权力分立和监督概念，尤其呢是分权分工，能避免决策失误，更大程度执行利国利民的政策。第二，大幅度的改革法律制度，制定了开皇律，融合了南北胡汉民族文化的法律，不仅成为后来唐宋元明清的法律基础，还传到日本、朝鲜、越南，成为整个东亚法律体系的基础。相较前朝，法律从简从宽，删除了死罪81条，流放罪154条，屠葬罪1000000条，而且把枭首和车裂等较为残忍的罪行都废除了。除了谋反这类的罪，所有都是一人做事一人当，小丁做事小丁当，也没有连坐这一套了。另外呢，新建都城大兴城，降服突厥，科举取材，实行均田税收，减免徭役，都是很牛的作为。另外呢，杨坚本人也是一个勤政爱民的好皇帝，每天一早上朝处理政事，成于外出啊，遇到了百姓告状，一定停下车马仔细垂问，和现在啊到蔡英文陈时中面前陈情就被警察驱离完全不一样。姐姐来好不好？好，我们等一下视频走开谈吧。陈情人原本半跪在陈时中面前，还希望阿中部长捍卫市民财产，但大批警力将他一路强势拖走。某年关中地区闹饥荒，杨坚派人调查当地百姓吃什么，回报说啊、百姓苦不堪言啊，都吃些平常喂猪的食物。杨坚呢，立刻撤下满桌的山珍海味，一年的时间不进酒肉。哎呀，杨坚真是太不懂得享受了。在台湾，不论多少人走投无路，吃不起下一餐，蔡英文都还在吃法国菜嘞。杨坚以身作则，马车破了能修就修，不换新；皇宫内后妃的宫女的衣服破了也不换新。这很可能是杨坚的个人嗜好。那有一次呢，杨坚拉肚子，要配个止泻药，结果宫里面竟然没有药材。史家赞叹：皇帝真简朴啊！不是啊，那是最后还是得买药吧？总不会一直让皇帝拉肚子，再省钱不会连药钱都省吧？早也要买，晚也要买，都是得花钱，不能大便拉到裤子上了再去买药啊！否则台湾的缺药风波，那也是简朴的表现喽！那民进党现在就是在效仿隋文帝喽！对吧？你们批评的人都是无知啊！你看我效仿隋文帝缺药啊！还有一次，杨坚看到宫里有个工人搬着布袋，满头大汗。杨坚问：“你这里面是啥？”下人就说：“这是炒菜用的姜啊。”
杨坚一听大为震怒，一盘菜放一片就好了，要那么多姜干什么？要姜姜姜姜吗？太浪费了。其实呢，姜在当时很便宜，甚至买菜的时候老板还会送姜，但杨坚却为了一袋姜发脾气，让宫里的人都知道要节约啊，省俭，免得惹皇帝不高兴。那有人就认为啊，杨坚你应该管管大事啊，管这些鸡毛蒜皮啊，太小气了。因为南北朝崇尚奢侈，杨坚虽然矫枉过正，但是不过正不足以矫枉，所以大臣也不敢吃大餐，穿好衣服，纷纷提倡节约不浪费。依照凯恩斯的观点，最后没人敢消费，大家都没生意，最后国家越来越穷，史称开皇之治。